这一边呢是款联式，是我们汽车空调的散热网来的。这个散热网为什么可以弄这么平？他们在制作的过程是怎样制作的呢？这里有一个小小的一个片段，让你们去参考。这些都是自动化的，全自动的。现在东西做出来也是标准。你看。那个小小的片段有看到出来吗？他们做出来的过程是如此的标准。